Hello，大家好。那我们今天来讲一下4.0的人偶变形，就是让你的这个角色的动作可以像右手边这样子，稍微有点变化哦，就是你不用重画，但是你可以让它稍微改变一下姿势。好，那这是 CSP 4.0新增的一个功能哦，所以如果你不是4.0的，可能就没有这个功能哦。那我们一样拿这个人来示范。那这个人偶变形功能在哪里？它在编辑的变形的人偶变形。你的这个图层上面就会布满了网格，那你可以按一下这个扳手，这边呢有个设定变形，啊这边有一个重置当前的变形，就是如果你今天在调的时候啊坏掉了啊歪掉了，不是你想要的，你就按一下这颗按钮，它就会重置。它网格图钉这边是比较重要的设定哦，包含网格的密度，你可以把它选成细致，它的网格就会比较细、粗糙、标准、细致。哦，但它并没有办法去调整说你要多细致，然后这个是程式自己帮你算的，所以它这个网格所以看起来有点点不规则，而且也不会对称。那再来就是处理范围的扩大，就是它可以稍微的扩张它的这个处理的边缘。再来一个显示网格，这个因为我们等一下在调整的时候会被网格干扰，所以你可以把它取消显示，它就不会显示。接着呢，我们要调整我们的人物嘛，所以呢，我们要来放置图钉。那这个呢，其实就很像我们的这个以前国小美术课的时候会用到的这个两角钉哦，就是把它穿过去以后，把它撑开，你的这个纸就可以做一些旋转啊的动作。所以你就在它关节的地方点一下，点一下，点一下，它就会把它钉起来。那我先把它在肩膀、手这边都钉一个，然后呢，膝盖这边钉一个，脚踝这边钉一个。那我习惯脖子这边也钉一个，头这边也钉一个。好，屁股这边我也会钉一个。手这边我这手肘没有钉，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我选到它移动，手起来了。可是你们会发现说，这个手看起来就像软软的，不像关节，它变成一个圆弧了，对不对？那你希望它好一点的话，我们就在手肘的地方稍微再给它加一格。它就比较不容易变形到那么夸张，给大家参考一下。基本上两边的这个手腕的铆钉高度是一样的，只是有没有中间这一颗就会有差。我今天再加一颗，它就会正常很多。那当然要像肩膀这一块，这块的变形是不可避免的，所以它其实在调整方面还是有它的极限哦。那你的角色它就整个张开了，跟这个歪斜工具有什么差别呢？像歪斜工具呢，它要做到就把手抬起来，其实会像这样子，会整个动不了，有没有？那歪斜工具它最适合拿来做什么？比方说，这个腰身有点太多了，你就把它收一点之类的，或者是这个腿太长了，就稍微的缩一点，缩一点，像这样子。或者是觉得头太大或头太大，你就按这个缩小，你把它缩小。它只是一种局部变形用的一个功能而已胸围要大，胸要宽一点，你就给它宽一点胸肩宽一点。我故意的稍微弄得比较快一点，大概会像这样这是歪斜工具的用法，就跟我们那个人偶变形就不太一样咯。那这就是我们这一次的变形的介绍，谢谢大家。